Hello， 大家好，今天给大家推荐一款冲突狗必备的 TG 机器人，叫做 DEXX 交易机器人。最近一级市场出现了很多100倍币和1000倍币获利的项目，都是通过 DEXX 交易机器人交易获利的。这款机器人是首家零延迟交易，还有就是简单只需要2步配置，就可以快速交易了。安全交易过程自动防加、自动买卖、智能订单，而且还有空投。现在内测期间去使用就可以领到100U 的空投奖励，空投代币的奖励哦。奖励到手之后，可以直接换成 USDT。下面有一些介绍，大家也可以看下。下面我们进入实战操作环节。这边我们需要用到的是 TG 电报，可以关注 DEXX 官方的频道。官方现在有2个频道，中文频道、英文频道。这边有一些介绍，也可以看下。下面是已经在运行的交易机器人，需要哪个直接点击进入就可以使用。我们这里先实操 Soul 练的，点击机器人进入之后，我们点击开始，开始之后选择语言，我们选择中文。上面会显示我们的钱包地址，因为还没有绑定钱包，所以现在是没有办法进行使用的。包括点资产什么的，都是提示我们是无钱包的状态。我们点击绑定钱包，会提示让我们输入我们的钱包私钥或助记词，包括支持幻影钱包以及 OKX 钱包格式。打开我们准备好的私钥笔记。我这边遮挡一下，防止泄露。粘贴之后，发送绑定即可。提示钱包绑定成功，就说明绑定好了。下面就可以领取我们100U 的空投奖励了。点击领取提示，领取成功24小时之内会发送到你的绑定的钱包地址里面。点击邀请好友，可以通过邀请好友获得一定的奖励。现在我们准备一个合约，复制一下，粘贴到发送框并发送。之后会出现合约的详细信息，包括是否有官网推特，以及一些安全性提示，还有当前价格。现在我们就可以去使用限价交易或者挂单交易了，防加模式是自动开启的。我们现在有 0.6 Soul， 我们买入 0.1 Soul。提示买入成功。大家可以对比下刚才显示的价格和买入后的价格。土狗的价格是一直有波动的，机器人买入卖出都是没有延迟的。我们可以刷新看下价格，可以看到价格在变动，现在是又涨了。我们现在去把它卖掉，点击卖100%，可以看到实时卖出成功，没有任何延迟。这就是一笔成功的一级市场买入卖出交易流程。其他的一些设置大家都可以去使用的，非常方便。比如邀请好友、切换语言、切换机器人、跟单、狙击等功能。点击后，下面都会有显示。这里是选择语言，这里是切换机器人。可以点进以太坊机器人看一下。下面的是帮助，不懂的可以看下。我们进入官方中文频道。下面为大家实操一下以太坊机器人怎么绑定使用。首先我们点击以太坊机器人进入，点击开始，还是选择中文。下面和 Soul 一样，我们点击绑定钱包，然后输入我们的私钥。我们去打开我们的私钥笔记去复制，粘贴之后发送绑定。绑定成功，我们可以继续领取空投，一定记得不要绑定空钱包，否则 gas 费不够就领不到了。领取成功，下面我们去输入合约。打开我们准备好的合约，复制一下。输入发送成功之后，显示合约信息。
线架挂单操作和 Soul 一样的，只是使用的主链臂不同。这个我就不给大家多做演示了，大家可以自己操作一下，非常简单的。好用，记得点赞关注哦。Guys, I tell you, we kill them all! Smoke! 进包进包。 Activating the bomb. 啊，这还能给我穿了？ I'm throwing a grenade! Terrorists win. Yes, yes, yes! Now is the time. Smoke! Throw a smoke! 哎呀，难受。我去！这个426。 好想玩完美哦，玩不了，我还是自己重新登个 Steam 好。 Throwing a flashbang! 我要是有手感就好。 Counter-terrorists win. ，Now, my brothers. 谢尔道有一个，有一个。 I'm throwing a flashbang. Grenade out!
边有一个，那边有一个。 Throwing a flashbang. 紧加紧加紧加！OK。Together we can do this. Fog. Throwing a flashbang. Grenade! Activating the bomb. Bomb has been 我这报废怎么在 B 啊？